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哈是一个长方体啊，哦，每个面都是一个长方体。好，我们看呢第一小题，第一小题它是说哈，与这个矩形的哈，这个 ABME 平行的边或面有哪些啊 ？ABME 就是这个，哦，真跟这个。那个面哈，互相呢平行的面或边有哪些？好，首先我们看面，面的话哈，只有这个面哈，跟它是互相平行的。哦，你把无穷延伸的话，这两个面的话哈，它是不会相交的。就是说，面跟面的关系的话，只有三种关系啊。哦，第一种的话呢，就是重叠。啊，第二个的话呢？像重叠的话呢，也可以把它看成是平行的，哦，平行写重叠，哦，啊，第二种情况的话就是什么呢？就是交于一条直线，哦，两个无穷大的平面，哦，第二种情形交一条直线，啊，第三种情况的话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平行不重叠，哦，这个通常我们叫通称平行的，啊，平常这个我们叫做重叠。啊，这个叫交于一条直线，哦，这个叫平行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哈，跟它平行的就是只有这个，哦，只有什么呢？只有 CDHG。所以哈，所以呢，它那个，CDHG 啊，所以哈，这个有一个什么呢？有一个矩形，哦，矩形的话呢 ，DC。GH 啊，哦，那这个的话呢，前面有个框框的话，你可以给它打勾。啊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跟它那个平行的，还有哪些呢？还有这些啊，还有这些，哦，这个，这个平面上的任何呢一条直线或线段，它都跟呢这个平面互相平行。哦，所以 CD 也是啊。CG 也是啊 ，DH 也是啊 ，HG 也是，然后呢 ，DG 也是，哦，凡是在这个平面上的每一条线段或直线，它都跟它呢这个平行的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呢有哪些 ，BC 跟它垂直啊，所以不是，还有 BF 的话也不是啊 ，BF 的话哈 ，BF 的话呢是什么呢？是在呢这个平面上。那实际上的话，你也可以把它看成是平行的，哦，不过的话，我们怎么呢？我们这个现行的那个教科书的话，就是说哈，你那个在它这个面上的话不算平行的，一定要在什么呢？不同的那个面上哈，才算是平行的。也就是说哈，只有在这里的话才算平行，哦啊，坐落在这个平面上不算平行。事实上的话，你也可以把它看成平行的，不过不算。我们什么呢？我们的那个现行的那个课程里面不算。不过我认为说哈，你心里面哈，心里面把它算的话哈，会什么呢？会比较好一点。心里面的话，你把它算的话哈，这个你观念会比较清楚。好，我们先来看看呢这个它的话呢，它是说哈。BC 不是啊 ，BF 的话这个不算啊，然后 CD 就算了 ，CD 的话就算了 ，CD 啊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 CG 的话呢也是跟它平行的 ，CG 的话也算了，所以的话答案的话呢就有这些，哦，这个是第一小题了，好，啊，再我们看呢这个第二小题哈，第二小题他说哈。与 BC 平行的边啊，与 BC 啊的边或面，好，跟 BC 平行的有哪些面呢？有这个面啊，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个面，也就跟 BC 平行的面哈，它有什么呢？它有这个EF 哈 ，GH， 还有什么呢？还有这个面，啊，这个面，这个就是说。一条直线哈，跟一个面它有哪些关系哈？一条直线的哈，跟一个面的话，它有哪些关系啊？
他的关系的话，就是说哈，要么他跟他是没有相交，就是平行的；要么就是交一点的，哦，要么就是交一点。那交一点的话，包括什么？包括垂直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呢，他说哈，跟什么哈？第二小题，他是跟 BC 平行的话，那就只有什么？只有这个 EFGH 哦，因为 BC 跟 EFGH， 你把它无穷延伸的话，不会相交。那跟什么呢？跟这个面它也不会相交，你把无穷延伸的话也不会相交。啊，还有什么？还有 AB 哈 ，CD 啊，哦，这两个的话都跟 BC 是互相平行的。它答案里面的话有什么呢？有这个 ABCD 啊，哦，有 ABCD， 哦，所以呢有 ABCD 啊，哦，这个的话，哦，有 ABCD， 哦，矩形 ABCD 啊。啊，那个跟什么呢？跟 BC 平行的哈，那个边有哪些呢？有什么呢？就是说你要跟 BC 平行的话，一定要在同一个平面上。AD 啊 ，AD 跟它同一个平面上，哦，就两条直线了，啊，哈，在同一个平面上，要么平行，要么交一点，哦，这个是永远不会相交嘛，所以它是跟它平行的。哦 ，BC 跟 AD 它在同一个平面上。哦，就 A B C D， 所以哦有什么有 A D 啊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呢，这个是 E F 哈 ，E H 的哈，都跟它平行。啊，还有什么？还有那个 F N G， 哦，这个哈有一二三嘛，哦，就是说它跟它是在 A B C D 同一平面上，还有 B C 跟 E H 哈也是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再说在。BCHE 好，啊，那跟 FG 的话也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啊，永远不相交，所以是平行，就是 BC 呢 GF， 所以有这三个。那这个答案里面有哪些哈 ？AE 的话没有在里面嘛 ？EF 的话没有在里面 ，DH 也没有在里面 ，EH 就是 EH 的，有一个 EH 的，所以呢有这个什么呢？这个矩形的哈，BC 跟什么呢 ？BC 跟 BC 平行的，跟 BC 平行的，我刚刚讲 ABC 这不对啊。哦，跟 BC 平行的话呢，它是同一平面的，但是同一平面的话哈，我们呢，不算呢平行的，哦，在同一平面不算平行，所以的话哈，是什么？是底下的，哦，底下的。有 EF 呢 GH 的哈，EFGH 的话跟什么呢？跟这个 BC 是平行的，哦，跟 BC 平行的。啊，这个 ABC 的话，我们刚刚讲了，现行的课程的话，这是不算的，哦，不算的。所以的话，要把它改一下，改成什么？改成这个 EF 哈 ，EF 呢 GH。啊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那个这里面的答案有什么呢？有那个 EH 的。哦，其他都不对，哦，就是说跟 BC 平行的有这三个，那个讲义上面的话有一什么呢？有 EH 的，哦，跟它什么呢？跟它是平行的。好，啊，再我们看这个第三小题哈，第三小题它是说哈，与 VFY 斜的边啊，好，就是说你跟呢一条直线哈，哦，y 斜，就是说两条直线嘛，两条直线它有什么关系哈，哦？两条直线嘛，第二个关系就是说两条直线在同一个平面上，那么呢在同一平面上的话，要么交一点，要么平行，在同一个平面上的哦，两条直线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啊，如果两条直线呢在不同平面上的话，那么它就只有一个关系，就是 y 斜啊。我就说，这个平面在某一个平面上，另外一条直线的话在另外一个平面上，这两条直线就歪斜了。好，那你就判断了，就是说跟什么呢？跟这个，跟 BF 哦，第三哈，跟 BF， 跟 BF 歪斜的话有哪些？那你就看看吧 ，BF 哈，跟 BF 歪斜的有哪些？就跟它没有在同平面上的，没有在同一平面上的话，就什么呢？就是这个CD 啊，
还有这个 GH， 还有没有？还有这个了，哦，跟那个 EH 嘛，哈 ，GH 了 ，ADCD 了，啊，再来就没有了啦，再来就没有了，哈，这个的话跟它是在同一平面上 ，DH 跟 BF 它是平行的，啊，还有呢 ，GH， FG， 啊跟 BF 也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它们是交一点的，好，而且垂直。那 EF 的话哈，跟 BF 也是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它们是垂直的，哦，交一点哦。所以的话哈，跟 BF 歪斜的话哈，有这些。那我们看看呢，这个选项有哪些哈？EF 的话 ，EF 它是垂直的，不是哈。FG 跟它也是垂直的 ，CD 就歪斜了，所以 CD 啊哈，我 CD 这个要选的哈 ，CD。还有 DH 的话哈，DH 跟它平行的，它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在哪个平面上呢 ？BDHF 哦，所以答案的话就是这个。第三个选项呢，第三小，答案是 CD。哦，那只有三个小题啊，那这样就做完了。